家，从林志坚的论文爆发抄袭之后，政坛不断爆出各种的抄袭争议啊。现在就连绿营基隆市长候选人蔡适应也被爆出有论文抄袭的情况。时代力量就指控说他抄了30份文献，当中有25份没有被列为参考文献，甚至啊林佑昌的投书啦、维基百科啦、百度网都被他给抄了。好。蔡适应跳出来反击了，他说我的论文原创性很高，但是名嘴黄阳明就爆料说其实蔡适应的指导教授是个考试院的考试委员呐。好，立委其实是可以监督考试院的哦，那么在权力上是属于一种制衡的关系。先前林志坚背后是国安局长陈明通当他的指导教授，那么蔡适应的背后也有一个考试委员，如果最后发现蔡适应真的有抄袭的话，那不是让大家觉得说好像蔡政府是不是很多大官难道都在帮这些新贵护航吗？立文，而且呢蔡适应还一直说这是对手在抹黑他，错了，这不是他的对手，这是时代力量要选台北市的议员，所以不是要跟他选基隆市长的人哦。那么呢这次呢是时代力量，那大家讲说时代力量不是小绿绿吗？但这次呢是不是连时代力量都看不下去？不管怎么样，在这个论文抄袭风之下也抓到一个民进党的县市长候选人有抄袭，那大家当然是众所瞩目咯。好，蔡适应就是基隆的民进党委员，现在要选下一届的基隆市长，他就说了他在台北大学的都市计划研究所博士论文涉嫌抄袭，马赛克式的抄袭了30份的文献哦，而其中有25份没有列参考文献。为什么这句话很重要？就意思就是说你事实上在论文里头你是可以引用别人的文献的，但是你要注明出处，这样就不叫做抄袭。可是呢他呢引用了很多，就抄了很多其他的文献，大家都没有说这个出处不是我写的，这个出处是别人写的，通通都没有，他抄了30份，所以涉嫌抄袭的比例有达到33%。那蔡适应的回应是说他真金不怕火炼，我不过就是漏掉了几份参考文献嘛，绝对没有25份那么多啦，我的文章本身的原创性还是非常高的。好，黄阳明呢就继续讲，这次蔡适应呢被踢爆说论文是不是抄袭呢，他的指导教授是谁？是周志龙。在论文指导期间跟口试期间的时候呢，周志龙还兼的担任了考试委员，然后兼任教授，所以这个问题更大了。因为在宪政制度上，立委跟考试委员在权力上应该是相互制衡的啊。照制度，立委是可以监督考试院，结果考试委员变成是他的指导教授呢，这不是很乱吗？好，而且呢，黄阳明还说，蔡适应的口试日期是2019年10月25号，2020年1月份他在拼立委连任呢，所以他是在立委的任内拿到一个博士学位，哇塞，那真的是太天才了。当立委，而且还是区域立委哦，怎么可能还有时间去拿一个博士学位，还不是硕士哦？哦，所以呢，这个蔡适应呢，当然呢得到了蔡英文很大的支持啦。蔡英文还说啊，蔡适应是什么？蔡适应是民进党的军系立委哎哦，所以他对国建国造、国防自主给予很多的支持啊。而且2020大选的时候呢，还是蔡英文唯一陪去登记的民进党立法委员，所以蔡适应也是小英男孩之一吗？哦，所以你看呢，这个师生组啊，一个是林志坚跟陈明通，那一个是蔡适应跟周志龙啊，所以网友就说这是不是陈明通 2.0 啊，这下子就要再次检验民进党已经在林志坚这边摔了一跤了，难道不疼吗？在蔡适应这件事情上面，民进党到底会怎么反应呢？蔡英文又会怎么反应呢？因为现在已经去登记了，所以要换候选人恐怕也来不及了，那在这样的情况底下，是不是硬着头皮又要全党护一人了呢？林志坚的论文抄袭打乱了绿营整个选战的布局，连带民怨的反扑啊，让数位中介法的修法似乎是受挫。不过有资深的立院人士跳出来透露说，这个数位中介法呢，其实是在为2024的总统大选做准备，在铺路啊。只要六都绿营可以拿到过半，那立法院在明年肯定会强行来通过这个数位中介法的立法。而学者廖元豪点出，中介法、包山包
海，只要是认为你在讯息上有违法，就可以要求下架或是贴黄标。全世界没有任何一个民主国家敢用这样的法这么全面的来管制网络。那么现在大家除了关注这个数位中介法之外，也很想知道说，那你现在又成立一个数位部，里面还有多元宇宙科，到底是要干什么的呀？好了，唐凤就出来帮大家揭晓，回答大家的疑问了。我原文照念给大家听哦。唐凤说是要创新科技来配合社会价值，而不是要社会变成只有配合特定科技。请问你听懂了吗？我没有听懂，我还是不知道这个多元宇宙科到底是要做什么的。很多立委也说听不懂啊。好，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只要批评政府可能被当成是假消息，可是呢，我们却花了217亿来弄出一个大家都搞不懂的数位部，却没有关系吗？斌哥怎么看？那个唐凤讲的没有什么好不懂的、啊，那个其实就是很多年前一个广告词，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就是这样子而已。就这个意思啊，非常简单，就是你数位科技再怎么发展，你要配合社会嘛，而不是社会去配合科技发展。他要讲就这个，所以这句话基本上是什么？这叫废话，这本来就是个废话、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啊。那不然呢？你没有办法配合社会发展的数位科技会被淘汰，你知不知道？就这么简单的事情而已。所以唐凤每次都喜欢故意弄一些名词，讲一些很高深的东西，实际上都是一堆废话。那所以这个人就做了一堆废事，就是这样。你看他做了一大堆，讲得很漂亮，做得很好听，就做网站，网站宕机；做什么业务，什么业务卡住，不就这样子而已吗？唐凤的本事不过就是如此而已，一个眼高手低的人嘛。那他现在搞这个数位发展部，然后讲217亿丢给他乱花也就算了，搞什么多元宇宙？我跟你讲，唐凤还很得意说多元宇宙是他突然之间想到，觉得很棒的一个名词。你到底在胡扯什么？他会取多元宇宙这个名称，就代表什么？你知道，这个人的中文学得很差。啊，因为他那个多元宇宙不是照着念，你要多中间空一个元宇宙，实际上就很多个元宇宙的意思。你到底中文是怎么念的？我真的不知道，谁教你的？后来我才知道，原来真的没人教，因为他好像只有念到国中就没有再念，所以他自己不懂中文，在那边乱取名字，还在自鸣得意。元宇宙，你多为什么一定要叫？你要很多个元宇宙，为什么前面要一个多？那公园路灯管理处，管很多个公园，管很多个路灯，我叫多公园路灯管理处啊！你有毛病吗你？所以这个人根本乱扯一通，根本是个废材被当天才。那不管怎么样，这现在已经变成注定了。我看在野党也是挡不住。可是更可怕的是数位中介服务法。数位中介服务法刚刚说是绿营内部高层人士说，只要六都过三都，他们就会硬干。抱歉，我认为就算六都只过两都，他也会这样干。对，没错。他一定要这样干，为什么？因为那个本来就是为2024选举量身打造的东西，他的目的叫钳制所有一切的言论，以后所有不利于执政党的言论全部都会消失，不符于民进党的价值的东西全部都会不见。所以不管怎么样，民党一定会硬干，只是他未来可能会改个名称，可能不叫数位中介服务法，可能又叫另外一个什么鬼名词。反正民党最会搞这种文字游戏，每天跟你换一个名称又重新来一次。因为这个法其实以前叫数位传播什么法，类似这样的东西，反正每一次都这样来。那我跟大家保证，特别是如果这次选得很差的话，民党更要硬干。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次如果选得差，他再不硬干，以后他就没机会，他可能会失去政权啊。所以为了保护自己的政权，他非要去做这件事情。我是非常担忧，因为以现在在野党的实力，到底挡不挡得住？我觉得恐怕到最后，我们会被迫不得不接受这样一个钳制言论自由的恶法。可能会改名叫做数位多元宇宙法之类的，换个名字之后又重新上路了。好啦，但是呢，很多事情大家都说为什么一定要这么黑箱呢？全民都很关心的是，现在疫情又再起了，蔡政府什么时候要公开高端的保护力报告呢？陈时中就说，哎呀，高端没有做三期，当然没有报告啊，要求公开资料的人根本是搞不清楚状况。台北市长柯文哲就大酸说，如果高端有效早就公开了啦。那他也抨击高端赚的不是卖药钱，赚的是股票，讽刺金管会根本都不查。问题是先前卫福部不是说不会再买高端疫苗了吗？啊，就算公布资料没有保护力，钱不是已经入袋了吗？应该也不影响股价，到底会怕什么呢？不过
有网友说啊，最近听到一个消息之后，终于感到有点害怕。为什么呢？因为高端宣布他们做完了次世代疫苗的第一期测试啊，而且宣称对 BA.4、BA.5 都有效哦。所以我们要请教一下赖世葆委员了。所以网友就说哦，怪不得不能够公开保护力报告，因为呢，接下来还有 EUA 啊。这个次世代疫苗是不是马上又要通过 EUA， 又要推销给蔡政府了吗？所以说很多资料现在不能公布。我认为可能性很高啊，因为他做次世代疫苗的，现在针对 BA4、BA5， 那一般预估现在都是一直上的。你看这几天3万多，都是 BA5、BA4 很多啊。那我们就想一下，去年疫苗EUA 的时候，有效期间一年，什么时候到期？7月底到期。现在呢，九月初了，到现在为止没有公布答案呢，有效率没有公布，中间的问题没有公布。不要忘了，当初的 EUA 是21个审查委员，18个通过，可是18个里面有15个委员是有条件的通过，列了一些条件，那些条件有没有满足？你报告都要写啊，你通了没有？然后最近我就看到陈时中在选市长的过程，他说：“怎么会人家这么讨厌我呢？”“不会啊，怎么会呢？谁不喜欢我？”他忘了，人家都不喜欢他，特别是台北市民非常不喜欢陈时中。为什么？去年的党一切党 BNT 绑郭台铭，为了图利高端；现在呢，今年为了图利高端的关系企业，这快筛剂。现在又要看起来又要图利高端的 BA4、BA5 的次世代疫苗的 EUA， 大家担心的是这个，这是噩梦连连的情况之下，陈时中这个账一定算在陈时中的身上。所以我要强调的是，到现在为止，他的30年一直被大家抢，为什么要30年？跟蔡英文总统的论文30年一模一样。30年，那时候陈时中已经100岁了，快100岁了，他可能人都不在了，对不对？我们当然希望他这个活过100岁了哈，可是没有用了。你就发现到，在他完全执政底下，他爱怎么做就怎么做。刚才韩冰提的那一件事啊，我听得毛骨悚然呢。我真的原来以为说他过了三都才会推数位中介法，现在一听他讲的，我听得很有道理啊。叫一都过两都，他两都很有机会了哈，两都过要硬推，那硬推的话就是为了确保政权，无所不用其极，这是最可怕的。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